在这一期的中国古代巾帼英雄，我们要讲的是秦良玉。秦良玉1574-1648年，明代女将，是中国历史上唯一凭战功封侯，也是唯一单独载入正史的女将军。有考证她身高可能在1米8以上，这个数据来自于一件崇祯皇帝御赐给她的蟒袍。虽然她自己并非石柱今重庆忠县人，但她的生平全部奉献给石柱这个地方。从小就与哥哥秦邦平、弟弟秦明平一起读书学习射棋，相较于兄弟秦良玉在文学和武术方面都超过了他们，秦良玉的父亲感叹道：可惜孩儿你是女流，否则将来必能获得封侯的荣誉。秦良玉豪情激昂地回答：如果女儿能掌握兵权，应该不会输给平阳公主和显夫人。秦良玉成年后嫁给了石柱土司马千成，二人夫唱妇随，平定播州之乱。1599年，播州地区今贵州遵义的土司杨应龙发动叛乱，他连续攻下重庆、泸州等重要战略地区，并围困成都。作为地方土司的马千成率领着3000名石柱兵，随同明朝四川总督李化龙讨伐叛军。石柱兵都装备着一种特制长矛，矛头呈钩状，矛尾有环状装置，攀爬山地崎岖地形时，彼此能够互相衔接，灵活敏捷，如同猴子。由于他们的矛柄是无漆的白色，当地人称之为白杆兵。万历28年1600年正月初二，他们开始喝酒庆祝新春佳节。然而，精通古今兵法、聪明睿智的秦良玉，预料到敌军可能在夜间偷袭我军的营寨，明朝的士兵因为连战连胜而放松了警惕，因此告诫丈夫马千成，千万不能让白杆兵喝酒。而且要穿戴好护甲，整夜守护危险的要道。半夜时分，大部分明朝官兵都喝得酩酊大醉，陷入了梦乡。果然，敌军突然发动了袭击，醉醺醺的官兵一时之间四散奔逃。幸运的是，预先准备好的秦良玉夫妇率领着白杆兵发起了反突袭，叛军先胜后败，被长矛戳倒无数，纷纷转身逃走。秦良玉夫妇紧追不放，追入敌境，连破了金柱寨、明月关寨等7个寨子，最终直抵杨应龙叛军的老巢天险桑木关。明朝官兵稍事休息后，重新集结，共同攻打桑木关。由于山势险峻，明朝官兵的战斗能力已经衰弱，一时束手无策。此时，白杆兵显现出强大的威力，这些士兵的攀爬能力非常出色，再加上特制的矛钩，让他们可以在短时间内像杂技演员一样互相攀援，与当地的兵力一起合作，一举攻破了这个险关。关口被攻下后，明朝官兵迅速闯入敌营，于是众人合力攻击海龙堂，杀得敌军血流成河。敌军首领杨应龙惊慌失措，无奈之下自缢而死，播州之乱得以平息。此次平乱，秦良玉马千成夫妇获得南川路第一战功，丈夫冤死。十多年后的万历41年1613年，秦良玉的丈夫马千成冤死于政府监狱中，年仅41岁。秦良玉一夜之间成为了孤儿寡母，她含着眼泪忍受着巨大的痛苦。然而，她以大义为重，安葬好丈夫之后，并没有产生任何反叛或不忠的想法。相反，她接替丈夫担任石柱土司，忠于职责，浴血奋战努尔哈赤。在万历44年1616年，女真族首领努尔哈赤建立了大金、后金，开始频繁对明朝发动进攻。2年后，在萨尔虎一役位于今辽宁抚顺以东，明军遭受惨败，各个军营都溃败了。此后，驻扎在辽东的明军几乎是一听到警报就逃离战场。东北形势急迫，面对这样的背景，明朝全国征调精兵前往援助辽东。秦良玉听闻调遣，立即派遣他的兄弟秦邦平和秦明平率领数千名精兵先行，而他则负责筹备马匹和粮食，确保后勤供应。为此，朝廷赐予秦良玉3品官服。在沈阳之战中，秦氏兄弟率领着白杆兵首先渡过浑河，与满洲兵展开血战。他们在战斗中屠杀了数千名辫子兵，让一直以来无敌的八旗军意识到明军中还有如此勇猛的士兵，令他们久久心有余悸。
由于兵力悬殊，哥哥秦邦平在阵中英勇战死，弟弟秦明平浴血突围而出，2000多名白杆兵也牺牲在战斗中。但正是从这一时刻开始，秦良玉手下的十柱白杆兵名声远扬。得知兄长牺牲的消息后，他亲自统领3000名精兵，直抵榆关布防及今天的山海关，来控制满洲兵进入关口。由于白杆兵战斗力强大，朝廷再次下令征召2000名士兵。秦良玉得到命令后立即行动，与弟弟秦明平一同返回石柱，准备调集士兵援助辽东，收复重庆。秦良玉回到家中仅一天，重庆发生了内乱。原来永宁土司佘崇明借援辽的名义，派遣齐绪樊龙、部将张同率领步骑兵20000来到重庆。1621年9月17日，趁教场演武之机，樊龙杀死巡抚许可求等军政官员20余人，发动叛乱，占据重庆。佘崇明分兵攻陷泸州、遵义，并派兵围攻成都。佘崇明知道秦良玉回来了，就派人带着大量珍宝来贿赂秦良玉。秦良玉毫不犹豫地斩杀了贼使，他派秦邦平和他的两个儿子顺流而上，穿过虞城后突然抵达重庆南平关，切断了贼军的归路。趁着黑夜，敌军措手不及，白杆兵突袭了驻扎在长江和嘉陵江上的水军，将他们的船只全部焚毁。与此同时，秦良玉派部分兵力守卫中州，并迅速向夔州官军发报，密切坚守着瞿塘天险，阻止叛军沿江东下。正是由于秦良玉在调度上的明智安排，佘崇明叛军最终未能形成有效抵抗，后在朝廷援军的夹击下被击败。秦良玉率领十柱兵勇往直前，连续取得了洪崖墩大捷、观音寺大捷和青山墩大捷。这样一来，不仅成功解围了成都，重庆也很快被收复，叛乱得到平定。明廷对秦良玉进行了嘉奖，授予他总兵一职。皇太极逼近北京。崇祯3年1630年，皇太极攻打榆关未能成功，便率领10万辫子军绕到长城的喜峰口入侵。攻陷遵化后，继续向北京城外推进，连续攻下永平4城，使明廷震动。秦良玉接到紧急的秦王诏书后，立即带领军队赶赴战场，日夜兼程，直至驻扎在宣武门外。当时各地接到秦王诏书前来支援的官军共计20多万，但他们都害怕满洲兵的凶悍，没有人愿意率先出战。虽然秦良玉的白杆兵只有数千人，但他们一直受到满洲兵的忌惮，在过去的浑河血战中留给大辫子们深刻的印象，让他们无法忘记这些身材矮小但手持超长锐矛的士兵。因此当白杆兵呐喊冲锋时，满洲兵自发地感到胆怯，再加上明军中还有老将孙承宗等人的配合，最终迫使皇太极放弃了滦州、永平、迁安和遵化4城。他们担心日后遭到前后夹击，撤围而去。迎战张献忠。在崇祯7年1634年，叛军张献忠攻占了川东重镇夔州，今重庆市奉节县。秦良玉率领军队赶到时，张献忠却选择避战而逃。秦良玉追击叛军，与正好回川的儿子马祥林夹击，打败了张献忠，迫使他退往湖广。随后张献忠接受朝廷的招安。崇祯13年1640年，张献忠与卢汝才联合再次发动叛乱，卢汝才被称为曹操，率军攻打夔州。秦良玉率军前往卢汝才，又选择避战而逃。秦良玉追至马家寨，大败卢汝才，斩获600人的首级。秦良玉继续追击，大破敌军，斩杀了其首领东山虎，俘获了富他天，还夺取了卢汝才的帅旗。卢汝才的军队逐渐走向衰落。在崇祯16年1643年，张献忠攻占了武昌，处决了楚王朱华奎。1644年再次进攻四川，秦良玉向巡抚陈士奇上表建议守卫13个关隘，但陈士奇没有采纳，也没有足够的士兵。崇祯17年1644年，张献忠先后在观音岩或三皇岭大破官军，随后从上马渡过长江进军。秦良玉与张令急速率军在竹郡平阻击了叛军的前锋，然而不久张令战死，秦良玉前去援救夔州却未能成功。
经历了一系列的辗转作战并最终失败，导致部下的30,000人几乎全部阵亡。秦良玉败退至石柱后，决定分兵守卫石柱境。与此同时，张献忠在四川各地招降土司，但却惧怕秦良玉，不敢直接进攻石柱。后续，南明隆52年1646年，当清军攻占北京并南下时，秦良玉已经年过七旬，但他依然接受了南明隆武政权授予的太子太保总镇官房官职，并准备前往福建与清军抗衡。然而郑芝龙叛变导致南明隆武帝被俘，秦良玉的行动受到了阻挠，他只能退守家园，维护土家族地区人民的安全。在清军入川后，秦良玉以万寿寨为据点坚持抗争，直到1648年他因病去世，享年75岁，朝廷追封他为忠贞侯，以表彰他的忠诚和坚贞不屈之品质。评论：秦良玉不但骁勇善战，坚贞不屈，以他卓越的军事才能，对明朝治史之中的忠诚，无论在抵御地方割据和分裂活动，还是在抵御外族侵略的过程中，都展现出他的卓越军事才能和战功，还能让石柱人民安居乐业。张献忠始终没拿下石柱。今天的内容就和大家分享到这。如果您喜欢，请记得订阅和点赞，我们下次见。